外面好冷哦。真的很冷。走，多穿几件衣服。天冷时，佩佩跟家人会穿戴帽子、围巾和外套。我来把车顶来。好，我来打开暖气。大家都暖和了吗？出发吧！这里是公园，我们到了。妈妈，为什么树叶都变得又黄了？因为是秋天呢，佩佩。到了秋天，天气会变冷，树叶也会变颜色。风有点大呢，我们来玩游戏暖身吧。换我了。哦，你不可以往那边跑啦！一阵风把球给吹走了。球滚进池塘里了。我来把球捞回来吧。再往前一点，爸爸。爸，别担心，我就快够到它了。爸爸，水冰不冰啊？是有那么一点。风把球给吹了出来。好幸运哦！对呀，我们运气真好呢。风越来越大了耶，把帽子抓牢哦。哦不，风把乔治的帽子给吹走了。别担心，乔治，爸爸会接住帽子的。快呀，爸爸！你们看，我这就上去把它捡回来。这树太小了，它会断掉的，爸爸。那么我们要怎么拿回帽子呢？很简单，只要摇一摇树就行了。也许还要再用力一点。我还以为这种事只会我身上呢。这并不好笑，还蛮好笑的耶，妈妈。好像真的蛮好笑的。乔治的帽子呢？在你头上啊！帽子给你，乔治，这次要抓牢哦。一阵风把树上的叶子都吹走了。你们看看我快被风吹走了耶！这阵风大的能把佩佩吹起来，这是能把乔治吹起来。爸爸，你也试试嘛！我可能会太重哦。来嘛，爸爸，真的很好玩哦。那好吧。这阵风大的能把爸爸吹起来。嘿嘿嘿，真的好玩呢。